已经一两个月吼，查甲吼会使讲知情不灵，囡仔吼查甲是拢挡袂牢。一工咧困，我讲紧咧，我带你去3点半，一个管院长做到的，我带你看卖。吼管理师就甲看看，内底积水，佮有空较条的，甲做疗程，甲做镭射，注耳针。吼，伊即个疗程到5、6摆来，就渐改善。即摆拢进步足侪啊！这爱感谢管院长甲治疗，互伊会当安尼暗时好落眠，一手甲天光安尼。谢谢管院长，谢谢。